我要先走一步了。就咱如今这气质这一块，这保时泰还配得上我们这身份吗？该换车了。哎，我问一下大家，你们觉得我应该是买一个比较有牌面的车子好呢？因为现在不是出去相亲嘛，人家女孩子也是要看这个的，还是说买一个和我以前那个一样便宜、实用、耐造的车？很纠结，想不好。该说不说，这车那是真的好开呀，它陪了我有3年了。你们猜一下这车多少钱买的？到手啊，还有整整1年的300万商保，多少钱？8000。哈哈哈哈！你们再猜一下，我修了它多少钱？发动机漏机油修过，然后整个那个离合器换过，那其他的小维修那就不说了。你们猜一下，18000。哈哈哈！主要这次啊，它又坏了，不然我真不带换的。这次坏了啥？刹车棒坏了，那玩意刹车一会儿有一会儿没有的。然后呢，离合器又坏了，我去年才刚换过，才1年。主要是因为我这边都是山路，而且陡，所以说特别费车。我这次真不打算修了，我再修它，我纯粹脑子有问题，我傻逼，我是缺心眼，再修真就缺心眼了。哎，还带你看看我的小宝库哦。你从哪弄的冰红茶？哎，现在天气太热了，还好我经常抖音商城囤点划算的东西。这冰红茶就是我在抖音商城买的，现在还有天天抽券的活动。你点评论区置顶链接就可以，或者点商城到天天抽券，每天都能抽取达人专属优惠券，最高能领88元呢。快去点评论区看看吧，走呗，咱现在去挑一个适合我们的车。我们把车收拾一下，准备直接开去报废，报废还能值4000多呢，4900还是4600。哎，我忘了，我昨天、前天、大前天才刚加了300块钱汽油，满箱的呢。这拿去报废了，不就白便宜了？看到吗？我得给它吸出来。你又是大来，你再穿。有。真能吸出来。高啊，你高啊！我估计是你只是吸到了上面，你下面伸不下去了。还是去修理厂让专业的人来弄。刚好我以前上学时候打工的夜宵摊的老板的女婿，他以前干过二手车行，然后他这回带我去挑车去呢。出发，放心啊，朋友们，这个刹车呢，虽然说油泵有点问题了，但是呢是可以开的。我已经到修理厂了，然后呢把油放了。上次这个电瓶是新电瓶，我问他们要不要，要的话搞个旧电瓶换上去，电瓶就送他们了。回头给我来补胎的时候优惠点，放1桶应该没问题。我加了300块，灌满了，要不要再灌1桶？就怕给它放干了。这个充线有那个防止着的作用，也开着一半着了，那就完犊子了。OK， 朋友们，我们到车厂了，现在找车去。涛哥，你给我挑个好的啊！我就准备了15000啊，涛哥，多1毛都不要啊，就15000。哎，我们已经逛了一圈了，找不到啥车，都是轿车。这啥车？国产的吗？这么多排气管。我靠，你没看错，这是玛莎拉蒂啊！玛莎拉蒂吗？玛莎拉蒂不是个叉子吗？这是后面啊！啊？哦，我操，真的是，我有点太土了吧？多少钱这个车？这个车多少钱？老贵了吧？反正不便宜。不好意思了，朋友们，小超我先走一步。据说上这个车是有讲究的，怎么样能让我们的气质彰显一下？打开车门，注意我这个脚步的先后顺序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气质这一块还没跟上。就我不是说喊你帮我借一个新款的吗？你借个老款的都不太行的。要的太急了。哎，有一个老鸟，什么劳斯莱斯啊？劳斯莱斯，人家不信，那我买得起没有？不信啊！哎，整了一天了，车已经挑好了，你们猜一下买了个啥车？都是专业干二手车的，这么多人来看这个车，估计没问题了。跟他坏掉做一下。座椅什么坏的？哎，朋友们，最后把这个车已经开回来了，但是被坑了。最早的时候呢，它是连车带保险，还有半年保险，一口价8800。我一想，8800那太划得来了呀！我原来那个保时泰，报废了6000块，然后呢，退保险退了3000块，9000块，那我是不是倒挣200块钱啊？我一想，那感情好呀。结果我们就钱也给他了，钱直接给他了，我没想那么多嘛。然后等到了后面去过保险过户的时候，他说的不行，保险要加钱。这不是被坑了吗？后面反正谈来谈去加了500块钱，等于说这个车最后的总价来到了8800加500，9300块钱，倒贴亏了300块，不过也划算。哎，但是我开回来之后感受还是感觉有点坑，为啥呢？一个这车老费油了，第二个2.5的，第二个啥呢？第二个这车好像跟我以前买的保时泰一个尿性，这车停产了吧？好像都没配件了，那玩意修起来不得老贵了吗？感觉还是被坑了。